这是第一次做。然后这个是这个是金针菇培根，然后菇培根。妈，你看这个 1 2 3 4。好了，我知道了。不要吃错了，不是我要来。好，你来，你吃吧。这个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是4月5号，然后这个是我们的晚餐，我们一一来看一下。首先这个呢是孜然炒牛肉，这个孜然是我从国内带的，然后就是颗粒状的孜然，然后自己又到美国来把它打成末，这样的话就是可以保持它孜然的香味儿，然后炒起来很香。然后这个呢是干贝炒白菜，就是这种干贝，然后炒的时候加一点点水，煮出一点点汤，这个汤非常非常鲜，很好喝。然后这个是金针菇培根卷，就放在烤箱里面烤的。然后呢，主食主要是米饭，然后这边这个是一个益母草煮鸡蛋。那鸡蛋我只煮了1个，打算明天早上喝，然后今天晚上就先不吃这个鸡蛋了。主要就是益母草和红糖，然后对女性就是来例假之前会比较好一些。那这个呢就是我们今天的晚餐，我们明天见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现在是4月26号的晚上，然后我们呢今天没有在家做饭，然后是来外面吃的。今天吃的呢是 Chili's， 然后等一下上菜了再跟大家分享。好，那这个呢就是我们的晚餐啦。首先这个是虾，还有牛肉，然后是卷这个墨西哥的这个饼来吃的。然后这边有一些就是墨西哥的酱啊什么的，这个是西红柿，然后这应该是 sour cream， 然后这个是牛油果，还有 cheese， 就是跟饼一起卷的。然后这边呢是一个牛排，还有一个烤虾。然后小朋友这边呢就是吃 corn dog， 还有炸薯条。那这个呢就是我们今天的晚餐啦，我们明天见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现在是4月27号的中午，这个呢是我们的午餐，今天呢就是吃火锅，因为我儿子不在家去上学了，然后我们今天中午就吃辣火锅。然后我们看一下有些什么东西。首先呢，这个是午餐肉、油豆腐，还有土豆片。然后这边呢是香菜，然后底下呢就是火锅粉条。然后这一个盘子里，这边是那个银耳，然后我把它切了，然后看看吃火锅会不会好吃。然后这个是油豆腐，底下是金针菇，然后这边呢是木耳。然后冻豆腐，油豆皮还有白萝卜。然后这边这个盘子呢，主要就是羊肉还是牛肉吧，我也不知道。我老公比较喜欢吃这个，因为今天中午就我们2个人吃，然后就吃的不是很多，然后这些应该就够了。来看一看今天的锅底，好多辣椒油啊！今天的这个锅底呢，就是辣的。我用的这个火锅底料呢，就是这个海底捞的这个清油火锅底料，麻辣味儿的。然后这个酱料呢，还是海底捞的那个麻酱，我在上一个我家的小饭桌里面有提到过这个。好了，那这个呢就是今天的午餐，我们晚餐再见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现在是4月27号，这个是我们的晚餐，韭菜鸡蛋的馅儿饼。然后呢，喝的呢是小米粥。这边这个呢就是馅儿饼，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里头就是韭菜鸡蛋的，然后韭菜呢是从别人家地里面种的 organic 的，非常非常香。然后我这边喝的呢是益母草，然后鸡蛋的红糖水。然后这边呢，小朋友已经开始吃了。好，那这个呢就是我们今天的晚餐，我们明天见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现在是4月28号，这个是我们的晚餐。今天看着很简单，就是疙瘩汤，主要是这个看着好像颜值很低很丑，但是真的其实很好吃。这北京还有北方的朋友应该都知道，就是
这个里头就是那种小的面疙瘩一样东西，很小，然后很好消化。一般就是我们家小朋友生病了或者是胃口不好的时候，我都会做这个给他吃，因为他就是昨天开始有一点点就是拉肚子，然后就今天做这个给他吃。然后他们2个人呢，主要是吃这个疙瘩汤。我这边呢，主要就是喝一个牛骨汤，这个是昨天熬的，然后早上下面的时候来喝的，还剩下1碗，然后我打算今天把它喝了。这个里面很多东西，有沙参，然后淮山、芡实，还有薏米。然后熬的汤，这个很有营养。好了，那这个就是今天晚上简单的晚餐。好了，我们明天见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是29号周五，这个是我们的晚餐。首先这个呢就是炒芦笋，然后这个是红烧鸡块，然后里面有土豆还有胡萝卜。这个的汤就是给小朋友拌饭，非常非常香。然后这边这个是虾。就是新鲜的虾，然后去壳，把那个长线挑掉之后，用面粉裹一下，然后稍微用油煎一煎，什么调料都不放，盐呀什么都不放。这个小朋友特别喜欢吃，因为有一点点像油炸的，但是比油炸的稍微健康一点。然后这边是2个自己腌的咸鸡蛋，主食呢就是米饭，然后这边是一个益母草的红糖水。好了，那这个就是今天的晚餐，祝大家有一个愉快的周末，我们明天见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现在是4月30号，今天是周六，然后这个是我们的晚餐，这个就是昨天晚上没吃完的那个红烧鸡，这个鸡肉昨天忘记说了，这个是那个 air chili 的 chicken， 就是冷气小母鸡吧，然后是 organic 的，这个鸡特别好吃，就是跟平时美国超市卖的那种肥鸡不一样，这个还蛮好吃的，建议大家可以去买这个。然后这边就是今天的大包子，然后还有一个汤，这个就是牛骨汤，然后煮了一点点白萝卜这样子。这边是吃包子的蘸料。好了，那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晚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是5月1号，5·1劳动节，祝大家5·1劳动节快乐。不过我上传这个视频估计可能会晚的。我们来看一看今天的晚餐吧。这个是一个牛骨汤，就是昨天熬的牛骨汤，还剩一些，然后我就放了一些白菜心儿，然后还有粉丝。这个是一个蒸鳕鱼，这个是第一次做，还不知道好不好吃。然后这边是一个凉拌西兰花，这个是一个鸡肉，就是前2天做的，然后今天最后吃1天啦。然后这个是金针菇培根卷，然后这边的是烤了2条培根，因为我儿子比较喜欢吃培根，然后给他单独烤了2条。然后呢，主食今天就是米饭。那这个就是今天视频的分享，今天的晚餐。祝大家5·1劳动节快乐吧！